今天途乐大哥啊，来这修底盘异响，下面都治好了啊。看看哪里响，他是改过，就这边响，左边响，听一下声音。踩一下刹车。这是新的啊，这是旧的，看吧，这里已经磨破了，然后这个磨大，磨大，明显大，这边严重点，这边已经乱了，磨开了，这是新的，后面还有2个换一下。关注小张，修车不慌。